嗨，大家好，我是 Chester。我们常常帮客户规划 warehouse 的时候，都会问客户一个问题：你用的是 forklift 还是 reach truck？ 我很记得我问过一个客户，什么是 reach truck， 什么是 forklift 的时候，他跟我讲 forklift 是坐住的哦 ，reach truck 是一半坐着一半站着哦。但其实不是这样的。forklift 是长这个样子的，而 reach truck 是长这个样子的。他们两个看起来很像，但是其实很大不同。forklift 它需要 turning radius 是4.5个米，而 reach truck 需要的是3.6个米。那么有什么关系呢？关系在于我们规划货架的时候，通道我们预留多少是很重要的。如果是 forklift 的话，我们必须留到4.5个米，相对来讲你的货架就会比较少。reach truck 的话，我们只需要留到3.6个米，相对来讲你们的货架就可以放得比较多。既然 reach truck 可以拿到更多货架，为什么还是有些老板要用 forklift 呢？因为 forklift 它可以去 outdoor 柏油路，当你 container 在外面下货的时候，你的 forklift 可以去外面用，又可以在里面用。但是条件允许的 warehouse， 通常他们都会同时间拥有这两个 reach truck 跟 forklift， 同时间交替使用，这个是比较理想的情况。前阵子我听我的团队说，他去遇到一个客户的仓库，看到一个 forklift 没有用。客户跟他讲，这个 forklift 买错了，因为之前在 online 看到人家卖的很便宜 ，direct owner 直接跟他买了那一台回来放着用不了，因为他买的 forklift 只能去到3.6个米高，而且只能拿到1吨货物重了，不适合在他的 warehouse 使用。所以我会建议客户们、老板们、管理者们，当你们在选择什么 equipment 的时候，跟卖 equipment 的那一个专家深入的沟通，跟他们讲你们的作业方式、流程是怎样的，他们会给你一个很宝贵的意见，以免买错你们的 equipment。谢谢。找大象帮你 plan 不亏钱的 warehouse。